一涵，我也想送你最后一句话啊！我觉得如果没有遗憾的人生，一定是最大的遗憾。那我为了不想留遗憾，我想给大家唱一下《遗憾》这首一小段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好啊，好啊，来，我们把舞台先交给一涵。这些年，你的遗憾有没有成了我？还是依依不饶的让我难过，长在身体如尖刺扎过，求我别放过。这些年我的遗憾你一度不记得，是什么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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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遗憾是我难得放肆过，想抓也抓不住。什么遗憾是我没能好好过。谢谢，谢谢天赐的声音节目组，还可以让就是想唱歌的人有舞台，所以希望我还可以再回来，然后再有机会跟各位老师合作。一定，我们把祝福的掌声送给陈意涵，谢谢。